现在也是福斯、奥迪智能卡全丢，利用 OBD 一跟十六接通，读取发动机数据自定义请求。我们先尝试连接发动机，发动机无法连接。我们使用新产品，选择二，执行，开小灯，开故障灯，踩刹车，压启动钮，再执行读取，读取到了，自定义请求。完成。